上一堂课已经讲到，就是说我们要解这个 Laplace equation。我们说，如果我们的 potential， 我们把它表示成 S Y Z 的函数的时候，那假设 V X Y Z 它是可以分离变数的，好，准备好了吗？好了。OK。好，那我们可以看到 S 方向、Y 方向、Z 方向，它分开来，就是三个方向可以分开来的时候，那我们这个 equation。OK， 我就可以把它变成 X 方向加 Y 方向，加 Z 方向。三个分离了。那你看到这个是 S的函数，这是 Y 的函数，这是 Z 的函数，你要全部等于零的话，那除了这是一个常数常数常数，你才可以是等于零。所以假设这个是一个常数，这个是一个常数，这个是一个常数的话，那我们就假设这个常数就叫做负 kx 平方，然后这个呢就叫做负 ky 平方，这叫负 kz 平方。那换句话说，第一个的部分的话呢，你就可以把 x 的这个二次微分啊，是等于负 ks 平方的大 x。那同样的，在 y 方向的二次微分就等于负 ky 的大 y， 然后在 z 方向负 kz 的大 z。 那这三个东西的话有一个 constraint， 因为这是负 ks再加上负 ky 再加上负 kz 平方，这要等于零，这个条件你一定要把它记得。换句话说，这三个不是 independent， 是 dependent。 那我们就因为这样子的话，你看这三个方程式，它其实某一个对这个方程式来讲，我们就可以看到，就是说 ks 如果它是等于零的话，那它等于零的话就是相当于你的解是 a1x 再加上 a2 是一个 constant， OK， 才会微分两次以后它等于零。那如果 kx 是大于零的话，哦，平方大于零的话，那换句话说 ，kx 它是一个 real， OK？ 那如果它是 real 的话，什么东西微分两次以后会变成它原来的再减掉一个 real？cosine 跟 sin， 对不对？所以你知道这个的话是 sin的 kx 加上 cosine 的 kx， OK， 你也可以把它写成 exponential 的形式，就变成是 d1 的 eikx 加 d2 的 e 负 ikx， 这应该没问题吧？没问题吧？e i k sin 加上 i cosine 的 k， 这应该对 ，OK。
小于零的值 ，k 是平方小于零的话，那代表负的 k 平方是正的。那正的意思就是说什么东西为分量？是一个正数在平方。正。hyperbolic cos 过 hyperbolic cos 所以这个 k 是 imaginary 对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是给波兰点好了有没有问题？啊？或者就直接可以把它。我们有两个平行板，那这两个平行板呢，它分开的距离呢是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两个平行板它是延伸到 infinity， 那它是 semi infinity。然后呢，中间距离是 b， OK。然后在这个地方有另外一个也是 infinity 的这个平行板，那它的 potential 是 VD， OK。啊，这两个是光，所以我们知道它是 V 零，这个 V 是等于零，不要写 V 零。好，那我们现在先把坐标轴定出来，这是 S 轴，这是 Y 轴，那 Z 轴就自然而然是这个方向。好，那你现在看到了，我们说，因为这个函数。我要计算它的 potential 的部分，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函数是 SYZ 的函数，那我们现在看到的是什么？它跟 Z 方向有没有关系？有没有关系？它会不会是 Z 的函数？不会，对不对？所以我们这个函数只有 VSY 而已。那如果是 VSY 的话，换句话说，我们先把 boundary condition 写出来，在 x 等于零的时候，这个位置上面，我们看到的 v 零 y x 等于零，它的 y 方向，那它是 v 零 ，OK， 在 at y 大于零小于 b，
这个区间里面。那另外一个是这个 S 是无穷大的地方的时候，那 Y 我们说 S 是无穷大的地方的时候， Y 随着 Y 的变化的时候，基本上你不管是在哪个位置上面，因为 V 都是等于零，所以你到很远的地方的时候，你的 potential 一定是零，对不对？好，再来，这是第一个，已经有两个 boundary condition 出来。再来，我们再看 y 变化的时候，那 s 不变，那 v x 随着 s， 那 y 等于零的时候，那 x 在变化 ，y 等于零，就是这一个平面，那它是等于零。另外一个是 y 等于 v 的时候，那它也等于零。这是你所有的 boundary condition， 你先列出来。那列出来以后的话，你已经知道了。我们说我们的 potential 的部分 ，x、y、z 啊，我可以把它写成 x 方向、y 方向、z 方向。那在 z 方向的部分，这个部分底平方 z 底 z 平方，它是等于多少？我们说是负 kz 平方的 z， 但是我们已经知道它不是 z 的函数，对不对？所以这个微分两次以后，你一定是等于零的，因为 vxy 它根本不是 z 的函数，所以你微分一次等于零了，更何况是微分两次，换句话说，这个是等于零。那这一个部分，你要让它等于零的时候 ，v z 的部分，你微分两次等于零。换句话说，你这个值啊，只有一个可能而已。z 是一个常数 ，OK， 本来它呢？本来你说它是不是 z 的函数，那你可以是 c， 就是这个零的情况的部分，你可以是 c1z 再加上 c2 啊，但是因为它不是 z 的函数，所以 c1 一定等于零。所以换句话说，在 z component 你就是一个常数了。OK， 你现在你要选的就是这种情况的解。好，第二个部分 ，x 方向，它是 好 ，x 方向的部分，我说它是负 x 平方，大写的 x， 哎，那大写的 x 的部分。你要取哪一个解？这种解还是这种解？你现在看，随着 x 的变化的时候 ，x 你在变化的时候，它是什么？随着 s 变化，它一定一直维持在一个 v 是等于零的一个状况，对不对？它没有周期的变化 ，OK。换句话说 ，x 是在变化的话，但是在这一点上面它是什么？它是 v 零的、啊。换句话说，你这个解绝对不会是什么？不会是 sin 跟 cosine 的解，它只能是底下的这个解。那另外一个，你还要再去 check 一下的，就是说，当你在写这个的时候。好，我说它的解会是，会是 hyperbolic sine cosine 的情况之下的时候，同样的 y 变化的时候
y 在变化的时候，随着 y 在变化的时候，你一定是什么？你从零到零，所以它好像是从零到零。hyperbolic cosine 过 hyperbolic sine， 它不会是从零到零的函数，不管这一项过这项，对不对？所以你现在看到就是说，假设 kx 平方加 ky 平方，你这个东西一定要等于零。那你 ks 平方如果是大于零的话， ky 平方一定要小于零。那你这两个，一个是 hyperbolic sine， 一个就是 hyperbolic cosine。哎，没有，一个是 sin cosine， 一个就是 hyperbolic sin， 一个 hyperbolic， 就一组是这种形式的解，一组是这种形式的解。OK， 有没有问题？换句话说，好，那我们说 y 的部分不是 g，y 的部分你知道它是从零到零，你可以把它写成 v1sin 的 kyx 加上 v2cosine 的 ky， 这不是 x， kyy， OK， 好，那这边呢，你就是 A1， 这边就是 A1 的 hyperbolic sin kxx 加上 A2 的 hyperbolic kx， 或者你把它直接写成 exponential 也可以。我们说这是 plan， 那你就 a1 e k s s 加 a2 的 e 负 k x x， 这样有没有问题？你要维持这个 constraint， 这样有没有问题？好，这两组解你写出来以后，现在我们来看我们的 boundary condition。 我说当我的y 是等于零的时候，它 potential 是等于零，当 y 是等于 v 的时候， potential 也等于零。在 y 等于零的时候， potential 要等于零的话， y 等于零， potential 要等于零，这个是符合的。因为 sin 的 ky，y 等于零的时候，这一项等于零。OK， 但是 y 等于零的时候，这项是有值的，所以它一定不会存在。所以你现在因为 v 的 x。y 等于零，你要它等于零，所以 b2 就等于零。然后再来看，好，你要说 y 是等于 b 的时候，你要它等于零。所以当 sin 的 ky，y 等于 b 的时候，kyv OK， 前面有一个 by， 然后 x 的部分反正我们先不管它，我们说它会跟这个有关系。那这个呢一定要让它等于零，因为这个什么，这一项是等于零，所以你只能在 kyv 要等于多少，它要等于 n 派。所以换句话说， ky 不是什么，
ky 不是任意的值都可以， ky 是有规范的 v 分之 n 派。那 n 呢是等于1 2 3，因为 n 不能等于零， n 等于零这一项也等于零了，那你这项等于零，这项又等于零的话，那所有的 potential 就等于零了。所以我们这两个 boundary condition 已经都这个啊用完了。那我们现在我们看到了，好，我再来的部分的话是这个部分 x 方向。那你 x 方向在变化的时候，从零到无穷大的时候，当在无穷大的时候要等于零。那无穷 x 等于无穷大的时候要等于零，这一项会不会存在？这 a1 会不会存在？不会存在，对不对？所以我们说，因为你 v 无穷大 y 要等于零，所以 a1 要等于零。那你现在剩下来的是什么？我们现在说我们的 potential， 你马上也知道 x 方向是 a2e(kxx)，y 是 b1sin 的 b 分之 n 派 y， OK。 那 z 方向是一个常数 c2， 我把它写在前面。换句话说，你现在其实这些项啊，好，我 a2 b1 c2 的 e(kxx) sin 的 v 分之 n 派 y， 这些都是常数，我就直接用一个 d 来表示好了。sin 的，e(kxx) sin 的 v 分之 n 派 y， 到这边有没有问题？我们这些 boundary condition 都用完了，只剩下这个 boundary condition 还没有用。那我们现在我们来看这个 boundary condition。vx 等于零 ，y 是等于 v 零。那我说，随着 y 在改变，你不可能是一个定值。如果单纯是这个解，它是 y 的函数，对不对？所以你 x 是等于零，你这一项是一个常数，没问题。但是 y 在改变呢，所以你这个解绝对不会是要符合这个 boundary condition， 绝对不会是这个单一的解就可以符合，有没有问题？那我们刚刚已经讲了，我们说 n 是等于所有的正整数所组成的，所以我们其实有好几个解，不是只有一个解而已，都符合我们刚刚的 boundary condition 下来。换句话说，我现在我把这个解叫做第 n 个解，因为这边的 n， OK， 那我的解呢，我 total 的解是什么呢？我 total 的解是这些解的 linear condition， 这个 linear这个 combination， 哎，你把它全部 n 等于一到无穷大，这个是第 n 项的系数，然后一负 kxx sin 的 v 分之 n 派 y。的合成，
因为所有的这种解都是它的解，我可以把它合起来。那合起来的时候呢，我们知道我 x 是等于零的时候是等于归零，所以我们看到零 y 的时候是等于 v 零，这个 boundary condition 我们要把它放进来。那我说 v x 等于零 y z 的部分的话呢，其实 summation n 等于一到无穷大 dn x 零放进来，就 sin 的 v 分之 n 派 y， 它要等于 v 零。到这里没问题吧？好，那我们说到底它是等于多少？那它等于多少呢？我们其实很简单，这两边你要把这个系数拿出来，你要用到一个积分 sin 的 m我们在这里，我们就 v 分之 n 派 x sin 的 v 分之 n 派 x dx。如果你积一个周期，您积到 v 的话，那它是等于多少？是等于二分之 b delta n。OK， 这个积分。你的积分只有在 m 等于 n 才有值， m 等于 n 没有值，而且它的值是等于这个积分上下限二分之 b。 好，所以这个部分你要去把这个拿出来的时候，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两边同乘上，我把它写出来一点，这是 v 零，我把左边乘上 sin v 分之 n 派 y， 我这边也乘上 sin v 分之 n 派 y。 OK， 然后把它积分起来，从零积到 v，这也从零积到 b。 OK， 经过这样的一个积分的时候，我们看到 summation 的符号你是可以提到积分号外面来， n 等于一到无穷大 dn， 这个的积分对 y 积分，这是对 y 积分，我们就知道说它等于二分之 b，然后 delta n n。 那右边的部分你就去积啊，这个应该不会是问题，对不对？ sin 的积分 v 零是常数，所以你可以看到啊，这个左边的积分的部分的话呢，我把它写上来一点好了。那这个左边的部分的话，我们看到的是当 n 啊它是等于 even 的时候，因为你这个积分是等于 n 派分之 v cosine 的 v 分之 n 派 y， 然后前面的话呢还要再乘上 n 派分之 b， 那就是等于它 OK v 零。那我们可以从积分上下限放进来， b 放进来的时候是等于 n 派，所以 m 的话是等于偶数的话，它其实是等于零的。 m 呢如果是等于奇数的话， OK
那 m 如果是等于奇数的话，哎，前面好像还少了一个，等一下我看，哦，前面还是有一个 m 派分之 b， OK， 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的话就等于 m 派分之二 b v 零，所以你很简单的，你看到了这个整个关系的时候，你就可以知道这一项虽然你把它 summation 起来，但是只有 m 等于 n 的时候才有值，所以你把它 summation 起来其实就只有一项，那一项呢，左边的部分就是等于二分之 b 的 dm， 那右边的部分是零，然后 n 派分之二 b v 零 ，m 等于 even 跟 odd， 所以你 dm。就直接写成零当 m 等于一百，然后他把它移项过来，这是等于四 v 零分之 m 派 ，OK，m 等于 r， 所以一旦你写好以后，我们看到。dm 你已经算出来了，换句话说我们总共的 potential vxyz 啊，我们刚刚已经知道它是等于 summation n 等于一到无穷大， dm 本来是所有的你都要积，你现在偶数项的部分是通通零的，只有奇数项，所以你只要积奇数项的部分 ，OK， 那 dm 是等于多少 ？n 派分之四 v 零，然后 exponential 负 ，OK， case 的部分 ，case 其实在这里 ，case 平方要加上 ky 平方要等于零，所以 ky 你已经知道了。那你 KS 你已经也知道了，所以我们说这个是负的 V 分之 N 派 X， 然后再 sin 的 V 分之 N 派 Y， OK， 这是我们的解。这个呢是 Y 大于零小于 B 这个区间里面，这是 final 的值，这样能够了解了吗？到这边能了解了吗？啊？哪个 m？ 这个吗？对啊，就是你一开始 m 嘛，我后来就是这个 n。n 的话就是整数啊。对，然后 m 的。m n 啊，你乘上这项啊。只有在 m 等于 n 的时候才有，对，然后就是因为你 m 等于 n 的时候才有值，所以你后来的 n 都变成 m 了，对啊， n 就是等于 n 才有值。你如果乘这个 m 是二的话，你这个如果是，如果我乘 m 是二的时候，假设 m 是等于2的时候，你只有算出来的就是 d2， 你 m 是等于3的时候，你算出来的就是 d3， 所以每一项每一项的 m 就看你的 m 是多少，你就把这个系数算出来，这
这个系数就是这边的系数。所以我们说我们这个我们不知道乘多少，我们就是用另外一个变数来表示它。这样了解了吗？啊？那么它只有正整数。n 怎样？为什么它只有正整数？它只有正整数。你也可以是负的。OK？ 就是说，基本上面你也可以是负数，但是负的跟正的是一模一样的，因为它是差了一个负号。那差了一个负号，你就吸收在前面的系数里面。对。还有没有问题？所以我再强调一个，就是说，整个的精神是你必须要先了解我们的那个分离系数的解微偏微分方程要怎么解。那这是 SYG 的坐标系，接着我们会讲圆柱坐标，我们会讲球坐标，它的解又不一样。那这个部分是最简单的，也是最你一定要会的法宝，就是你不会的话，那等于就是你白上那个电磁学。那这个部分呢，不止电磁学会用到，其他的地方通通要用到，就是最简单的解偏微分方程的方式。你们不是已经学偏微分方程了吗？没有啊，这个没学到吗？有用过的方法，有讲过这个方法，把三个坐标分离。对啊，就是分离系数啊。对，还有没有问题？有没有问题？好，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到这边有没有问题？那没问题的话，我们接着我们看同样这个问题，我不当它到无穷大。终止，终止到哪里呢？终止到 A 的位置。然后这个地方到 A。 那一样的方式你要去解。好，那换句话说，我们刚刚写的 boundary condition 的部分，我们只不过现在 z 方向一样的是不受影响的，然后在 s 方向上面，这个是 x 轴，那 x 等于零的时候，等一下哈 ，x 等于零是在这边 ，OK， 那我们可以看到，y 的部分的话是等于 v 零，那 y 呢要大于零小于 b 这个范围，然后再来当 x 等于 a 的位置，它要等于零。好，那一样 y 是大于零小于零。那再来在 y 轴上面的话 v， OK， 在 y 上面的话
y 等于零的时候啊 ，s 随着变化是等于零，然后 y 等于 v 的位置，那 s 变化它也等于零，就是四个 boundary condition。换句话说，这样的一个结果的部分的话，我的 potential s y z 一样的分成三个部分。那我很清楚的知道，在 z component 的部分，它应该是什么？它应该是这个形式的解，所以它是 C1Z 加 C2Z。 哎，那我们可以知道说它不是 Z 的函数，所以 C1 一定等于零，所以它是一个 constant。 那再来 Y 跟 Z 的部分，哎 ，Y 跟 X 的部分，哎，它是负的 ks 平方大写的 x， 然后对 y 平方负 ky 平方的。那这两个你还是要维持 ks 平方加 ky 平方要等于零，这条件一定要存在。那这个条件一旦存在的时候，你就要去判断我们的解。那同样的部分 ，OK， 在 y 方向上面，因为你从零到零，所以没有问题。在 y 方向上面是 sin cosine 的，对不对？好。所以同样的是 x y 零，就是这个 boundary condition 带进来的时候，你 v 2要等于零。好，那我们可以看到，在另外一个解上面 ，v x y 等于 v 上面，它要等于零。那换句话讲，在这个解上面，这个已经零了，所以 v 1 sin 的 k y y 它要等于零。OK。换句话说，我的 ky 在 y 等于 v 的时候，那它要等于 n 派 ，n 呢等于一二的所有的正整数都可以。好，所以 v 你已经知道啊 ，ky 呢你已经知道是 v 分之 n 派，跟刚刚是一样的。就是这个解你已经非常清楚了。那刚刚跟刚刚不一样的地方是在哪里？在 S 方向上面我们已经看到了，我说在 S 方向上面你已经知道这个是小于零的解啦，所以这个一定 KS 平方，因为你要符合这个条件，这个是大于零，所以 ks 平方是小于零，所以你只有这个形式的解。那这个形式的解你可以选择是它的形式，也可以选择它的形式。那在这个地方的话，我们可以看到的是我在 x 的部分，我选择
它的形式是前面这两，所以我们看到的是 A1 hyperbolic sine 的KXX 再加上 A2 hyperbolic sine 的 KXX。 OK， 那有没有问题？好，这应该没问题吧。那你同时知道，其实这个解你已经知道它是等于 V 分之 N 派括号的平方，所以 KS 你也是 V 分之 N 派，其实这个是已经确定的， KS 的部分是已经确定。那我们说我们现在我们的这个整个的这个啊 potential 我怎么写了，至少我目前为止我已经可以写成 A1 KSS加 A2 hyperbolic cosine 的 kx， 再加上这项等于零 v1 sin 的 v 分之 n 派 y， 再加上 c2。 OK， 这是你已经没有什么好这个啊，迟疑的部分的了。那现在我们有一个 boundary condition 是 x 等于零 ，y 是等于 v 零，还有一个是 s 等于 a， 这两个 boundary condition 你还没用上去。那两个 boundary condition 有几个未知数没有得出来，其实这好几个未知数我是可以把它写成两个未知数而已，因为这个可以合并，那我们就说它是 D1， 我们说 sin 的 V 分之 N 派 Y D1、D hyperbolic sin kx vx， 再加上 d2 hyperbolic cosine ax。 所以你现在有两个 boundary condition， 有两个未知数，所以应该没有什么大问题，那我们就把它带进来。好，那带进来的时候，你的 v， 当你 x 是等于零 ，y 不利的时候是不利，那 s 等于零，你把它带进来。OK，s 等于零这一项跟这一项。sin v 分之 n 派 y d1 hyperbolic sin， 它其实是 n 派 x 是等于零，所以这个是等于零，加上 d2 hyperbolic cosine v 分之 n 派。它是等于 V0， 那这应该没什么大问题吧。好，那另外一个解释，它 VX 等于 AY 是等于，那我们把它放进来，当v 分之 n 派 y， 然后 x 是等于 a 的时候 ，d1 sin v 分之 n 派 a
加上 D2 分之 V 分之 N 派 A， 它是等于。那你会发现一件啊有趣的事情是说，理论上是两个未知数，然后两个这个 boundary condition， 你应该可以把它就全部解出来才对。但是我们会发现啊，你要同时满足这两个 equation 好像是没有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我们又回到就是说，实际上你的 n 啊，这边的 n 啊，不是单一个解，而是什么一连串的解。所以我们不能把它这么单纯的这个解呢只有写成一项而已，而是你必须要把它 linear combination n 等于一到无穷大，然后就 n 等于一到无穷大，这样有没有问题？所以当你做这个时候就变成是这个地方就是 n 等于一到无穷大，那这也是 n 等于一到无穷大。OK， 好，那这个东西出来了，要解它的话，就把这个再利用上去，两边一乘，这个 sin 的 v 分之 n 派 y， 两边一乘，就只剩下什么？其中的一项出来了，因为这个是这个值已经确定了，这个值也确定了，只有 n 等于 n 的时候才有值。 OK， 那同样的，那你就可以解出来这两个的值。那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说这到最后解出来，就给你们后续的部分让你们解一下哈。我们说这个全部的 xy， 我最后就变成 summation n 是等于 r 的到无穷大4 v 0 n pi hyperbolic sin v 分之 n pi a hyperbolic sin v 分之 n 派 x 减 a， 然后 sin 的 v 分之 n 派 y， 所以 y 呢是大于零小于 b，x 呢是大于零小于 a， 这个 region 里面它的所有的 potential。 OK， 那到这边有没有问题？方法都一样，只是第一个你的 boundary condition 一定要出来。好，那如果我今天我把这个不是变成零，我又把它变成 V0， 它一样的解法，但是什么，我的 boundary condition 又不一样，答案就一定跟着变。所以我有非常多的变化，所以不是说你把它背一个东西出来，真正要了解的是这个部分，这是它的精神。所以这三个解是用在哪个 boundary condition 底下，你要去取出来的。你要取这种形式呢，还是取这种形式，还是取这种形式，完全是在什么，你的边界条件决定你要取哪一种形式的决，那有没有问题？